真的是好久没有体会到这种单身生活嘛，然后没有什么担忧，什么孩子怎么样啊？因为正常的社会的生活中，好像有很多责任，很多角色要去扮演，在社会上装的时间太长了，你都忘了你自己是谁。到来这儿之后呢，一切生活变得简单了。哎呦我认真，四个人之间完全不用说谁什么状态，我们都无所谓。不是，那你说奶牛都是母的吗？当然奶牛都是母的了。那你意思就是奶牛里边也有公牛？当然了。你们俩太逗了，跟他们几个在一起真的每天我乐的笑的腮帮子是酸，我这样是不是有点为老不尊啊？但另外一点一想，好像 我很怀念这种感觉。